大家好今天想给大家录制一个关于空调保养的问题。每年当开空调的时候呢，我都会遇到一些问题，总是有的时候打不开它，当然有这样那样的原因，有的时候呢我自己就解决了，有的时候呢还需要找一些师傅来告诉我一下怎么解决。如果严重的时候呢，还要师傅上门来看一看。而且在网友呢也提出来很多关于使用空调的一些问题。今天呢，我们请来了多伦多一个冷暖空调公司的负责人杰米刘让他们给我们介绍一下关于空调的一些事宜。你好，杰米。你好，于群主，你好。今天呢，请你来介绍一下有关空调的一些问题。好。比方说呢，每次使用的时候呢，由于什么原因空调不工作了，我应该怎么做呢？需要自己可以排除它的故障，请你介绍一下。OK，因为就是如果在您就是刚进入夏天第一次开空调的时候，如果出现空调不工作的情况，就是在您找人上门之前，最好可以自行排查，一方面也是省钱，第二的话可以更迅速的解决问题。首先就是我们基本上大概有4条吧，一个就是说开了空调之后，咱们先去室外看一下空调外机，因为有些客人可能疏忽了，他忘记把那个空调罩子拿开了，所以他这样如果空调被空调罩罩着的话，就制冷效果会非常差。然后第二呢，就是一个非常容易发生的情况，就是它那个过滤网没有换，就是冬天的时候没有换过滤网，然后到夏天开空调的时候，过滤网就把它的风堵住了。然后就是需要客户去楼下的暖气旁边，然后把过滤网抽出来看会不会脏了，脏了就需要换一个新的。然后另外的话呢，就是说再去检，如果是空调外机也没有转，电源不，然后就是那个过滤网又是干净的话，就要去看一下那个电源的情况，因为如果是电源，有时候有的客人他可能就是说他冬天去把空调电源关掉了，所以他忘记开了，这都是比较通常的情况。然后最后呢，就是说要去看一下温空气使用的是不是有一些问题。特别是有些客人可能这1-2年因为是政府有活动嘛，换的那个 Nest 或者那种 Ecobee 的 WiFi 的温空气，然后可能是连接上的一些问题，所以主要是这4个如果排查了还是不行，那就可能是要找师傅上门来检查了。是这样的。我确实也遇到这样的问题，就是开关在头1年冬天给关上了，那第2年呢就忘了，因为有时候在地底下呢有这么一个开关。对，是的。在这个室外呢还有一个开关，有的时候2个都关掉了，有的时候呢关了1个，但是就忘了。确实有这样的情况。那么在什么情况下需要维修一下，什么时候需要更换呢？就是说是一般空调出问题的话有2种情况，一个是说就最通常的一种就是需要加氟利昂，比如说空调可能过了10多年，然后空调机老化了，它本来漏氟利昂。就加氟利昂，但是这个就取决于看漏的严不严重。有的客人可能加了氟利昂之后还能用个5-6年，有的可能加了之后马上又没有了。所以就第一次我建议客人还是花点钱去加氟利昂，可能200-300肯定让你空调多用个5-6年，那也是划算的。但如果马上又没有了的话，就要考虑更换。然后这是第一个情况。第二个情况呢，就是说空调的一些部件什么那些老化出问题了，那就不是说加氟利昂能解决，那就可能要换零部件。换零部件的话呢，一般的空调有10年的保修或者5年的保修，保修期之内就是那更换零部件都是免费的，可能就是个人工，但这也相对比较透明。如果是说超过10年之后，那有的零部件是非常贵的。那这种空调，比如说一般寿命15年左右，如果超过15年甚至更久了，零部件又出问题了，然后又维修费比较贵的话，那就不如更换一个，不然您就算花了500-600去换一个零部件之后，可能还有陆续有别的问题，那就是一个无底洞了。所以我们一般是这样建议客户的。那么好，如果真是需要换一个空调的话，哪个品牌比较好呢？就是我们公司也带了一些品牌嘛，然后但是市面上有很多不同的品牌，就是我就很客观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如果是1线品牌的话呢，就是比如说 Lennox、Carrier、Trane 这3个就是1线品牌，然后中档的品牌呢就是最好的是吧？应该是对，相对来说最好的是吧？对，我就是价格也是贵的。对，是的，就是通过一个他们的价格，然后第二就是他们的返修率，然后就是一个市面上的口碑，就是通过这3方面来定位的。就是 Lennox、Carrier 和 Trane 这3个确实是市场上最贵的，但是相对来说定位就更高一些，就像奔驰、宝马这种级别吧，就拿车做比喻的话。然后中档品牌呢也有很多，就是用的就是也是市面上就是用的很多的，比如像就打比方是本田、丰田这种级别的，就性价比比较高的，比如说这个 Goodman 呀，然后那个 Key Bright 呀、York 呀、American Standard 啊、Brandt 啊
等等这些品牌，这都是卖的比较多的。然后性价比就是价格没有那么贵，但是它的质量也是不错的。然后第三档的话呢，就是比较杂的品牌，就是说他们可能不像前面两种品牌，可能都是5、6年甚至100年以上的历史了，他们可能就是相对来说就是历史不是特别悠久，或者是说他们可能是他们本身是做别的，比如说做洗衣机啊，或者做比如说像 Maytag 啊这种是做洗衣机，或者就是这种品牌的衍生的产品。当然他们质量来说并不是说他们不好，但只是说相对的就是他们时间的这个验证稍微少了一点，然后市场上用的人也少了一点。就是这是属于第三类的这种品牌。所以就在客人就是他要选择专门品牌的话，他要看他的预算，然后也要看他打算在这个房里住多久啊，然后通过来选择一个比较实在的一个品牌。是这样的。那么呢，这个这个空调呢，这个比较复杂的，这自己呢一般来说，我想是不能安装的。那如果我们需要这个找一个安装公司来安装的话，是应该从哪几个角度来考虑找这么一个安装公司呢？是这样的，因为对，就是有些客户呢可能想选择公司，有些可能就是身边有一些朋友是做了暖气的。如果您对这些朋友知根知底的话，就是一些私人的一些师傅的话，你可以跟他就找他做，可能价格也会更优惠。然后以后万一有什么问题，他比如离你家住得很近，也很方便。但是一般的情况下，我们还是建议客人能够通一过公司。般情况下是找不到，那可不太容易找。是的，一般情况下建议公司，因为很多师傅也是非常负责、很专业的，但是他毕竟是可能他的团队就是1、2个人。如果万一他现在比如说很多情况下就是有时候比如说回国了呀，或者说是他夏天特别忙抽不开身呐，那这种情况他就没有办法在你最需要的时候能够提供帮助。但是公司的话呢，它是有一定约束力的，他是希望他的客户可以，就是他是担心他的客户去投诉啊，或者是说一些不好的，就是一些差评之类的，所以他们是有这些约束力在，也就希望他们也人手也够，就可以更好的跟客户提供这个服务。然后在选择公司的情况下呢，就是说一个就是刚才说的品牌，就你要知道就是比较的是同一类型的品牌，或者甚至是同一个品牌，这样才有价格可比性。你要是拿就是拿一线去比3线的价格，那就很难去比较嘛。然后这是一个是品牌，第二就是价格，就是同样的一个品牌，同档一个品牌，这个价格是多少？一般的话，其实现在我觉得华安公司这一块做的还是挺不错的，就是在价格上面基本上就是说是价格战打得比较严重，当然这样受益者也是消费者，所以大家可以拿到很实惠的价格。然后如果在价格相差不多的情况下，比如说1、200块的情况下，你就可以去公司，就是去网站呢，然后去查询公司口碑。一般的话有两个渠道，一个是 Homestar，一个是 Google，就这两个渠道可以查一下口碑，因为怕万一有的公司可能之前不是那么的负责，所以他可能有些老顾客有些投诉啊什么的，那这样你就要慎重。上面有的公司可能一直都是口碑比较不错的，那你能看到相对来说安装质量和售后就更有保障一些。所以基本上是这3个步骤吧，就大家我们都建议大家是货比三家，这样子也更全面的可以了解，就是您需要购买的产品，毕竟是2000、3000的一个东西嘛。确实这个你说的很好，因为是货比三家啊，千万不要找到一个不负责任的，安装完了以后再找他找不着了，是吧？这样呢，就这个公司的信誉也没有了，也把这个顾客给坑了。那么在安装过程里边呢，我们应该注意什么事情呢？您说安装过程中是吧？对，安装过程中的话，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就是我们比如说装空调的话，特别是像新房装空调，因为新房就没有空调的嘛，他们就是一开始最好是跟师傅确认一下你要摆放的位置。现在有很多新房的话，它只能摆到后面，所以相对来说的话，就是就也没有太多选择。然后剩下的情况你就可以看是放在侧面还是放在后面，这个可以跟师傅商量。然后在过程中基本上就是如果您对这个安装比较感兴趣，你可以在旁边去看师傅怎么装的。但是您如果在中间就是跟师傅一直交流啊什么的话，就并不是说能够完全，就是说不是说你跟师傅聊得越多，他就跟你装得越好。就是说你如果给师傅一定的空间，让自己去好好装，这也未尝不是一件好事。然后在装完之后呢，然后就是最后就是会试机，然后师傅再测压，这样就是大概这样一个流程。如果我们在这个空调使用过程里边说现在每家都有一个空调了，我们要使用可能是5年、10年这么长时间，在每年的这个使用过程中，我们在保养方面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呢？是这样子的，就是一个过滤网，特别是有一些房东他有一些出租房嘛，那这个过滤网一定是需要租客及时更换的，一般是3个月左右换一次。过滤网换了之后呢，就是包括暖气、包括空调，他们的出风都会比较顺畅。然后另外的话呢，就是您说实实在在找人去保养，就是我们并不是很建议客人每年去花那个钱去保养。比如特别是新的空调，你大概可以4、5年找人过来，就是比如说找你之前安装的公司啊，或者是某些别的公司上门去帮您清洗一下外界的空调，然后就是
检测一下空调的压力啊、氟利昂啊这些东西，大概4、5年做一次就行了。然后超过10多年的空调呢，就是说入冬之前，sorry，入夏之前可以那个找人来看一下，大概是1、2年看一次吧，就是说超过10年或者15年的。然后当然就是说这个也不能直接影响到空调的寿命，只是说在您入夏之前能够有个检测，有个保障，然后可以保持它的一个工作的效率，是这样一个好处。因为有很多客人，他们也说实话，10多年没有保养，那空调也用了15年甚至20年，所以不能完全说保养就能提高空调的寿命，是这样的，那么如果用了5年以后呢，请师傅上门看一看保养一下，大约需要多少钱呢？就是保养的费用的话，一般是80到100左右，80到100，当然也有一些波动啊，就是取决于他做什么项目，比如说他只是检测一下，那可能就是80，如果是包括一些清洗啊，可能就是100到120块钱这样子。对。如果需要换零件的话呢，那就得另算了，是吧？对，保养是说在您空调比如说没坏的情况下，他只是或者上来跟您清洗检查这样子。对，如果是普通上门费的话，差不多也是就是60、80、100都有吧，就60到100，取决于这个距离啊，包括比如说现在很忙，然后你要晚上很晚的时候去，师傅加班，那可能就是80到100，平时的时候可能就是60左右，就这样。如果比如说您住的Markham 啊，师傅也在 Markham 啊，那就60块钱上门费。它这个只是包括检查，就检查出哪里的问题，如果是小问题就直接帮你解决了，如果是要换零部件啊，他会告诉您哪里坏了要收多少钱这样。那好，我想呢，我今天可能就是基本有这些我能想到的一些问题了。今天的视频就做到这里，非常感谢杰米给我们不客气，谢谢您，非常详尽的一些讲解，谢谢了。谢谢您。好，再见。好。